起飞，各位观众。F-16极佳的加速性能 ，F-16将以1000公里，也就是高速公路实现9倍的速度过这个台。各位来宾，准备好你的相机，测试你的快门，到底是相机的快门快，还是飞机的速度快？让我们敬请期待。请教官移到右前方，飞机将为大家带来是低空高速冲跑。 没关系，待会还有很多机会。接下来，我们飞行教官刚刚用无线电告诉我，他说今天所有的来宾们，男的少，女的美。这一次他要操作倒飞，要以185反转向下仔细检查。各位帅哥美女们的掌声够不够热情？当我们飞机倒飞通过这地方时，请大家伸出你的双手，跟我们的教官挥挥手，展现我们最诚挚的热情。 好，现在飞机即将进入飞行，请观看的左前方，即将进入倒飞操作。准备好展现你的热情了吗？已经进入到倒飞，大家跟我们飞前挥挥手。滚转改出，来宾掌声鼓励。下一个我们教官将带来的为。 F-16战机快慢，空战时快点相机收转，相反飞时会相机优雅和高贵的运动，对飞行员来说，这个是的话。 F-16
点滚 ，ready， 1、2。好了，现在现场气氛已经嗨到最高点，但是我们有现场观众反映，飞机怎么每次只转一圈呢？看得不够过瘾，怎么办？各位观众，我们飞行教官听到你们的心声了。下一个科目将带来连续滚，将以每秒360度的速率做连续滚转。掌声和尖叫声越大声，它就滚转的越多圈。待会请大家跟我一起算一算，这样总共滚了几圈呢？飞机已经飞入了参观台，准备，1圈，2圈。待会我们请大家为我们飞行教官再次感受热情。好，飞行员快点关台，准备。好，现在已经开始我们强烈的热情了，让我们来宾掌声鼓励。各位来宾。待会进行的下一个为9区小转弯，也就是 F-16带的重头戏，请各位来宾待会看过、走过，千万不要错过。9区小转弯时，飞行员去承受9倍身体重量的压力，加上身体的每一寸肌肤。待会飞机即将在我面前形成一个360度转弯，大家敬请期待。飞机已经对向超音区，加速800公里，准备。顺利。好的，现在飞行教官即将给大家一个惊喜，他会在各位不知道、不预期、非常 surprise 的地方出现。待会请大家透过天空寻找我们的飞机到底在哪里呢？相机有捕捉到吗？空中战斗时，飞机永远是飞行的一项秘密武器。
下座驾，并且以连续开关落地灯的方式向各位来宾打招呼。当我们看到他开关落地灯时，请大家与他招手回馈热情。这里。再看着左前方，这里。跟他们说大家好吗？他下来。站立强，来宾跟我们的林教官挥挥手。各位来宾，快乐的时光就此刻特别快。现在将实施今天的最后一项考验——短场落地。F-16战机配备优异的效能与防滑刹车，短场落地象征了 F-16战机一架机动机在作战时在极短的距离或受损的跑道上安全落地。请大家观看跑道左边延伸线，现在飞机已经加入许多航线。一对到跑道延伸线 ，F-16对正跑道，精准的飞在偏向跑道上，预计处理跑道口。落地之后，飞行长官将在飞机的后方升放象征胜利的黄色主力伞。好，飞机完美顺利，请各位看看你的左前方，林教官展开黄色主力伞。现在 F-16使用最大效能刹车。完美落地，我们再一次为特技官及我们现场所有的来宾热情参与掌声鼓励。各位亲爱的贵宾 ，F-16战机操演已经告一个段落，如同战机操演一样，各位的鼓励永远是我们空军最大的动力。就由本人在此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心。我是出命官王俊浩上尉，我们下次见。现在我们要坚持接下来我们将带来一个系列的任务，改变军人的工作理念，让我们最热烈掌声欢迎我要留着。就换表演，他们那边前现在变成要从前面。没办法。可以看到那个架子在里面，你们那有看到吗？
Thank you.